来自神圣之母信息。关于盖亚的种植过程已经开始。来自光之时代。问候，我亲爱的孩子们。亲爱的地球上的天使们，我是你们的母神。我今天来是为了分享新闻。神灵刚刚宣布，盖亚的下一波释放已经开始。在能量上是的，这股浪潮可能会在接下来的几天里体现在你的现实里，而且释放的力量极其强大。这个星球还没有经历过这种程度的释放。地球和人类将共同见证盖亚的真正力量，以及地球母亲陈旧能量的释放得以已进入更高维度领域。是的，盖亚设计了这些版本，从地点到时间以及发布需要实现的目标，盖亚制定了策略，使释放变得强大和治愈。然而，即将到来的释放是盖亚迄今为止地球和人类经历过的最强大的释放之一。盖亚，地球母亲，知道她需要增加释放的强度。她知道，现在是地球需要加快释放过程以便开始恢复的时候了。盖亚想要实现的是让海洋重建继续下去。海水被污染得这么厉害，海洋生物受到了严重影响，现在海洋中的许多物种都生病了。这些生病的物种不能再留在地球上，盖亚需要把它们带回家，而是把一些新物种带到这里。地球已经达到了新物种到来的高振动水平，盖亚还需要修复海底，有些可能需要完全更换。盖亚的海底是它的基础，它需要一个坚实的基础来维持这个人口稠密的星球。盖亚必须赶紧更换根基，这样子盖亚下一阶段这里的根基就稳固了，从此之后其他的一切都能顺利修复。基础很关键，盖亚对健康基础的需求确实是盖亚需要照顾的最突出的一步。盖亚已经规划了新的基金会，该公益已完全设计，基础建设过程和材料都经过深思熟虑，剩下的就是建造它。盖亚已请求神圣来执行该计划，神圣已经接受了盖亚的请求，我们确实正在开始盖亚海底的重建过程。现在在重建过程开始之前，神圣接下来要做的就是拆除部分旧地球模板，尤其是已经裂开的部分。盖亚的一些海底已经受到了很深的伤害，有的甚至出现了裂缝。脆弱的海底可能会引发盖亚最灾难性的事件，这就是为什么我们现在需要修复盖亚破裂的海底。一旦这个过程开始，在此过程中，盖亚的海水可能将会变得剧烈且不可预测。现在，从人类的角度来看，盖亚拥有很多水域。盖亚的海洋为人类提供食物。盖亚的海洋拥有大量人类使用的材料，这在平时都是有意义的。然而，盖亚现在正在经历重新映射过程，该过程涉及重大风险。盖亚的海洋需要补充，需要进行大量的修复。在这个重要的过程中，神圣制定了法律，以便简化盖亚的恢复过程。我爱你们，亲爱的天使。盖亚的伟大的扬升过程已经开始，这个过程涉及到很多细节和精神法则，人类需要遵守这些地球上的神圣的蓝图规则和法律，以便盖亚的恢复过程能够顺利和成功。我们神圣者决定将这些信息发送给地球和人类，
希望这些规则和法律能够得到尊重和遵守。尤其是关于盖亚海域的法则，人类确实需要研究并采取相应的行动。这是盖亚成功重建过程的基础。盖亚需要保护，而这种保护现在就是灵性法则。没有人高于这些法律。在接下来的几天里，盖亚的下一个版本将会到来。盖亚的海水将会掀起波澜。盖亚海底的重建即将开始。盖亚的海洋将变得更加极端和暴力。所有与海洋相关的活动都将更加突出，因此，前往盖亚海洋的可能性极小。这就是神圣发出警告的原因。亲爱的朋友们，请留意警告。与盖亚和神性、神圣意识一起工作，成为盖亚的守护者，向地球和人类传递爱和光。知晓，盖亚需要修复，这就是为什么这个过程具有如此重要的意义。爱盖亚并帮助盖亚，亲爱的天使，做盖亚的好孩子，做地球母亲的帮手。我爱你们，亲爱的天使，我是你的神圣母亲。确实如此，巨大的变化即将来临。自从不久前神圣开始了盖亚的恢复阶段以来，这个星球一直在经历极端的释放。盖亚的肉身迫不及待地想要被治愈，他非常渴望放弃任何不再为他服务的事物。此时，盖亚的所有注意力都集中在地球的治愈上。他已经处于低振动状态太久了。现在尝到了神圣之爱能量的滋味后，盖亚不再想处于振动不足的状态。他现在的愿望就是越来越高。亲爱的天使，这意味着地球上的孩子们需要与盖亚一起攀登。需要什么并不重要，地球上所有的灵魂都需要提升到更高的境界。盖亚已经没有耐心等待了。亲爱的天使，他已经失去了耐心。你们的地球母亲已经受够了。现在他想要的只是上位境界，他不再容忍任何耽搁。作为盖亚和他的孩子们的母亲，我一再要求地球和人类尊重盖亚和地球母亲，与盖亚一起生活并停止虐待地球母亲。现在盖亚已经受够了，他已经到了没有人能劝他放慢脚步的地步。他现在只想尽快向前迈进，不要有任何耽搁。现在您可能会问，这对地球和您意味着什么？亲爱的天使，我知道盖亚爱你们每一个人。在内心深处，他知道他是母亲，你们是他的孩子。尽管事情很激烈，但他仍然知道扬升的过程需要时间。他希望地球安全，这就是为什么他对下一阶段保持高度警惕和焦虑。他觉得一旦星球开始修复过程，一旦星球修复达到一定程度，那么星球就可以放松，星球就可以安全。对于盖亚来说，他看到的是处于危险之中的星球，他现在就想拯救这个星球。我们同意盖亚的观点，这个星球确实处于危险之中，人类确实处于如此复杂的境地，这都是事实。神灵一直在努力改善地球的状况，但结果并没有让盖亚完全满意。这就是为什么我和你的神圣的父亲、神圣的天父提前将地球升起、提升，以确保盖亚和人类的安全。现在，尽管行星、地球现在锚定在更高领域，但深埋在行星核心的陈旧能量仍在移动，
这种移动让行星感到害怕，这就是盖亚想要让这个过程继续进行的原因。盖亚和神圣能做的一件事就是从地球母亲的核心中获取能量，这需要地球母亲释放。一旦能量被释放，事情就会安定下来，盖亚可能会感觉有点安定。这就是盖亚认为他需要的及时护理。这就是你的父亲和我一直在争论的事情。我们希望地球安全，我们也希望我们的孩子安全。事实证明这是一个挑战。盖亚决定不再等待，他只想让释放发生。我知道，一旦释放完成，盖亚感受到的危险就会减少，地球将处于更加安全的位置。因此，在与盖亚和你们的父神协商后，神圣决定遵循盖亚的决定。深埋的旧能量将在接下来的几天内开始释放。这意味着你的生活将受到影响。一旦释放，整个地球都会受到影响。有些地区受到的影响会比其他地区更大。但最重要的是，所有领域都将发生变化，无论是哪种方式，而且变化即将到来。我爱你们亲爱的心。我是你的母神。我知道这个星球正处于一个微妙的位置，人类的生活将会受到影响，这就是上升行星的后果。这种事以前在这个星球上已经发生过很多次了，现在又到了。星球的扬升已经到来，盖亚的变化就在这颗美丽的蓝色星球上。这个星球是专门为人类而造的，它必须有这么多不同的氛围元素和设计。为了让人类在这个星球上繁衍生息，我和你的父亲将这个星球设计成只能在一定时间内满足人类的需求。一旦时间达到极限，地球将不得不进行伟大调整，以确保大气层适合人类和地球上的所有生命。这就是神圣决定带你们亲爱的天使来到这个星球时的设计。这就是为什么这个星球不时经历扬升过程。这一切都是为了让我的天使来到这里体验人类的生活。为此，你们的父亲从第一天起就一直在这个星球上工作。他以确保地球上所有的元素都可用，以保证地球上亲爱的孩子们的健康。这就是你的父亲和我必须做的事情，让这个星球适合你的灵魂成长。现在，地球又到了进行另一轮重新配置和重新映射的时候了。这次重新配置之所以严重，是因为第一，这颗星球现在已经承载了数十亿灵魂，我们必须确保灵魂健全和安全。其次，地球经历了很多的滥用和枯竭，一些平衡因素不再存在，一些基本要素也缺失了。人类已经对这个星球的消耗达到了如此危险的程度，以至于这个星球迈出的每一步都需要如此多的振奋人心的东西。它几乎是一个没有自我力量和权力的星球，所有的神圣的能量和权力都必须提供给它。这就是地球现在受损的程度。这就是为什么你的父亲和我将我们的努力和注意力全部投入到这个星球上。我们知道，这个星球迫切需要我们的支持和振奋。这就是为什么我们神圣者完全同意盖亚和他的决定。他想要的只是地球和他的孩子的安全。因此，在接下来的几天里，在某些地区甚至几周内，您将看到巨大的变化。
这对于盖亚和地球母亲来说是必要的。人类必须与神圣合作。盖亚无奈，只能竖起大拇指。盖亚爱他的孩子们，但他也知道地球面临的危险。因此，经过认真考虑，盖亚决定进入下一个版本。唯一不同的是，这一次的发布规模很大，覆盖全球。这样，在发布之后，地球将处于一个更好的位置。能源可以更加温和，地球也可以更加安全。这就是我们做出的决定，亲爱的天使。拥抱变化，安然无恙。我爱你们，亲爱的天使。我是你的母神。确实如此。对于那些带着协议来到这里，只在此时此地，觉醒了我心爱的面相，同意只在这一刻醒来。他们的挑战很多，他们的学习曲线异常陡峭。我的神圣的爱就在这里引导你们所有人，每时每刻都在协助。请记得呼唤我。我就是你，你就是我。我就在你之内。我们是一体的，合一的。来自神圣的母亲的祝福。谢谢收听。感恩祝福。